请坐上。啊，今天有非常多咱的好朋友，有咱庆顺堂、咱玉坤玉庙所有的好朋友，大家共同来庆祝今天的大好日子。而且今天嘛是咱中秋节的最后一日，啊，中秋节就是爱团圆、爱团结，所以今天大家呢齐聚一堂，一同来庆祝。第一首歌曲要送给咱的前面的这首《万寿无疆》，嘛是祝福咱现场的每一个嘉宾，拢会当身体健康，万事亨通。
像我讲哦，再次祝福咱的前面跟咱的哦，一时的天帮会当万万顺利哦。啊，那如果呢，之前有在我们哦，又跟又彪那进行的呢，有听过我们星彩乐团的演出的话，应该就知道说，我们乐团呢是可以让大家都同时可以一起同乐的。所以呢，有任何我们的信徒啊，现场的贵宾朋友和邻里哈，有想要唱歌，有想要特别想要听的歌，拢会当和我们做一个点歌的动作哦。哦，希望今天大家都当非常的欢喜，看见讲今天的一时的车哦，拢非常的澎湃哦，非常的完整哦。可以看到说，我们从早上就一直热闹到了现在，就是希望说呢，我们今天的一切，咱的心灵拢会当看了欢喜，听了嘛会满意。啊，今天的歌曲嘛，为大家要准备非常的多，啊，希望讲大家有特别想要听的歌，想要唱的歌，拢会当和我做一个点歌。希望讲今天的每一个人拢会当非常的满意，尤其今天是咱中秋节的最后一天哦，很难得可以大家都像今天这样哦聚在一起。啊，中秋节图的呢这个团圆哦，现在大家都已经团团哦圆圆在一起了。啊，团圆团圆，祝大家都可以幸福又美满哦。那接下来的这一首歌曲，也是相当热闹的一首锣鼓曲。这一首《日出峨眉》即将要来为我们的神明做演奏。啊，也以这一首《日出峨眉》呢送给大家，再次祝福大家都可以日日财源顺意来，年年福禄随春到。